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很多老年朋友们早晨起来总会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是吐也吐不完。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面的痰特别的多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这个痰是湿组成的痰，不管它是湿也好，痰也罢，它们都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朋友都不知道，都认为是喉的问题，其实痰是肺的问题。中医里面认为肺是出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其实肺跟我们的脾有很大关系。中医里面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叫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之外，还有一个功能叫运化水湿。如果我们脾虚了，那运化水湿的能力就会下降，这个时候体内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的积聚成了痰，所以喉咙里面总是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治疗痰的问题，一定要健脾祛湿，把脾给健起来，这样运化水湿能力才会更强。水少了，那么痰也就没有了。这是第一个方面。那么第二个方面呢？这个痰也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是说它会导致气堵在那里，这也是痰的一个特性。这个气堵在那里，就会影响痰更难的去除，所以它们是相互影响的，这也是痰去不清的原因。我们想去除痰湿，就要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到一起，才可以把痰湿根本标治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食疗方，把食材煮一煮当茶喝，能起到健脾醒气的作用，还能够燥湿化痰。首先准备1小块陈皮，陈皮一定要选择5年以上的陈皮，那样营养会更好。陈皮可以理气健脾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是说，当脾胃气机不通畅，出现了内部饱胀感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的运化能力，所以叫做理气健脾。另一个作用就是能够燥湿化痰。正常人吃了食物之后，就变成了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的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。我们叫病理性的产物，陈皮可以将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加彻底，所以陈皮总体来说是可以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接着准备10个茯苓，茯苓具有利水渗湿、健脾宁心的作用。经常食用茯苓，可以帮助人体把湿气从小便排出去。茯苓既可以驱邪，又能扶正利水而不伤正气。茯苓是一味具有利水消肿的药物，能够治疗各种寒湿导致的水肿。茯苓善于肾气水湿，它对痰湿气燥有很好的治疗作用，尤其是对于脾胃虚弱导致的泄泻有非常好的帮助。无论是茯苓皮还是茯苓果肉，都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、药用价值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以用茯苓泡水喝、煲汤都是很好的选择，既营养又可以养生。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生姜不仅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一种调味品，而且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性温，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咳、温肺止咳解毒的功效，而且具有健脾开胃、增进食欲的作用。民间有早吃3片姜胜过人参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在早上食用。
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人体阳气生发，需要提起精神面对一天的工作，所以早晨吃生姜对于补充阳气、提神醒脑有很好的效果。生姜入脾胃经，具有开胃助消化的作用。经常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可以多吃一些生姜，能够通阳御寒，温暖脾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可以起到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特别对一些胃溃疡、虚寒、胃炎、肠炎的病人，可以多吃生姜，能够有效地改善恶心呕吐的症状。接着再准备一个梨，我们将梨清洗干净。梨是一种特别好的滋补佳品，营养比较丰富，口感多层，既好吃又美味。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梨性寒味甘，是一种寒性水果，具有止咳、化痰、润肺、清燥、养血生津的功效。梨口感能刺激口中腺体分泌，稀释痰液，对咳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梨中含有乳酸，作为一种收敛剂，对炎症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接着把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中，加入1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焖煮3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了。陈皮茯苓一起煮水，能够帮助我们去除体内的湿气，调理脾胃之气，燥化水湿，健脾益气，养肝护肝，对身体的好处真的是特别的多。如果平时痰多、气运不畅、消化不好的朋友们，可以多喝这道茶水，能够帮助我们去除痰湿，帮助运化，使我们的脾胃更加的好，痰排得更加干净，这样喉咙清爽，肺部也会越来越健康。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个茶水是热性的，如果是体热的朋友们或者上火的朋友们，尽量少喝一些，或者是不喝。适合的人群隔三差五的喝一喝，可以帮助我们健脾去水湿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